儿子重生在了我跟他爸离婚那一天。这一世他坚定地选择爸爸。妈，我上一世真是瞎了眼才选了你，你能不能别抢抚养权啊？本来我可以当富二代的，还有个爱我的后妈，结果跟了你天天摆地摊，你还觉得自己多伟大，笑死！他兴奋地跟着他爸和后妈走了，期待着充满爱的富二代生活。他不知道的是，他爸是超雄，他后妈是杀人犯。站在民政局门口，听着儿子的话语，我震惊得无以复加，以为自己听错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上一世选了你，过得还不如乞丐。儿子赵泽一脸不忿，我天天跟你去摆摊，不是热死就是冷死，同学们全都嘲笑我。你知道我那些年是怎么过的吗？我连一双 AJ 都穿不起呀！儿子狠狠地盯着我，发泄着上一世的不满。我去表白女生，人家扭头就走，还不是因为我穷？不对，是你穷，你个臭摆地摊的！我大学毕业3年，连个女朋友都找不到，好不容易相亲成功一个，人家看你拿不出彩礼，也跑了。你真是害人精！我张着嘴，感觉面前的儿子前所未有的陌生。他才17岁，距离高考上有2个月，理应是个青涩的少年。可现在，他眼中的怨恨和脸上的憎恶，让他看起来像一个怨天尤人的40岁大汉。你什么你？你给我听清楚了，这一世我一定要跟着爸爸，就算他出轨了又怎样？就算我多个后妈又怎样？赵泽冷哼，男人有钱多几个女人不是很正常吗？你脑子真是有毛病，放着老总夫人的日子不过，非要离婚，害苦了我。再说了，小倩阿姨多好，她经常带我玩，还说希望我当她儿子呢。她非常爱我，我真后悔选了你。我嘴唇颤抖了起来，眼眶一下子就红了。我不管赵泽是不是重生了，可他的话深深地伤害了我。明明昨晚他还在安慰我说，的确是爸爸错了，爸爸不应该出轨。可今天他完全变了个样，上一世的穷苦已经把他改造成这样了吗？小泽，你不要这样想。我语气嘶哑，出于母亲的本能，试图安抚赵泽。他呸了一声，讥讽起来：妈，其实我一直是这么想的。我高1就认识小倩阿姨了，她温柔漂亮，更配爸爸。你就像个菜市场大妈一样，要不是我认你当妈，早就想骂你了。重活一世，我算是悟透了，我不能认你当妈了，因为你会害我一辈子。人就是要自私一点。赵泽说罢，转身盯着马路，吐槽爸爸怎么还不来。我靠着墙壁，心痛得难以呼吸，脑袋一阵阵眩晕，四肢无力，泪水长流。原来儿子早就喜欢那个小倩后妈了呀，原来他一直嫌弃我呀，只是上一世跟着我过穷日子，让他的嫌弃彻底爆发了。赵泽，你知道我为了带走你付出了多少吗？你爸知道我放不下你，处处刁难我，逼我净身出户，否则就一直拖着打官司。我当了这么多年家庭主妇，所有本事都用来照顾家庭，我怎么对付他？还有，你马上高考了，我怎么能打官司影响你？我字字泣血。赵泽猛地回头大喝：闭嘴啊你，听着都烦，你赶紧滚去摆地摊吧，就像上一世那样，摆到死吧，废物！他话落，一辆奔驰驶来，是我丈夫赵天明来了。赵天明还带来了他的新欢李小倩，两人有说有笑，仿佛来跟我离婚是件很开心的事。爸爸！赵泽狂喜，一下子冲过去抱住了赵天明。赵天明明显愣了一下，皱眉开口：赵泽，你不是要跟你妈吗？抱我做什么？爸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要跟妈妈，我要跟你，你永远是我爸爸。赵泽满脸真诚，紧紧抱住赵天明。赵天明乐了，一边笑一边看向我。我擦擦眼泪，用力深呼吸，尽量冷静地站了起来。我不愿像个小丑。或许是赵泽拥抱赵天明的举动给了我最后一击，我感觉全身力气都被抽空了，可随之而来的是冷静和麻木。人一旦遭遇重击，要么一蹶不振，要么重获新生。我必须强迫自己重获新生。陆清言，你瞧见了吧？你的乖儿子更爱我哦，看来你连儿子都带不走了。赵天明笑容满面，满眼嘲弄之色。我甚至看出他有几分兴奋。是的，他兴奋了，因为可以虐待儿子了。他一直有超雄基因，只是家庭教育好，克制了许多年，表面看起来文质彬彬，待人和善，但实际上阴冷无常，背地里干了许多变态的事。我第一次发现他变态，是他有天跟我起争执的时候，竟一把将鱼缸里的观赏鱼抓在手里，凶残的捏爆，内脏都溅射到了我脸上。我当时就吓呆了，他却阴森森地盯着我，再敢跟我顶嘴，我把你内脏扯出来！我难以置信，浑身冷汗直流。后来我经过多方打听，终于知道他有超雄综合征，只是一直被有钱的公婆教育得很好，但结婚后脱离了父母的管束，他开始放肆了。他的虐待倾向越来越明显，邻居家的猫被一刀砍断了头，就是他干的。他还在众人面前装模作样痛斥杀猫人。
我养的小狗也被他半夜开膛破肚，血和肠子流了一地，他却坐在沙发上畅快地笑。他说小狗半夜叫了2声，让他很烦躁，必须杀了泄愤。而前不久，李小倩给他生了孩子后，他对我们这个家的态度越发冷漠，尤其是对赵泽，完全不当成自己的儿子。我恨不得杀了他，看着都烦。这是儿子考试失利后赵天明说的话。我又惊又气，骂他怎么能说这种话。他却幽森地盯着儿子的房间不语，那表情让我毛骨悚然。最让我坚定离婚的是赵天明把李小倩带回家偷情时说的话。当时我在厕所，他俩都没发现我。赵天明大咧咧说着话：“小倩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家了，用不着顾虑陆清言。那你儿子会不会恨我？他敢恨你，我一刀捅死他。”赵天明凶残无比。李小倩乐得咯咯笑：“到时候让我也捅一刀呗，一定很刺激，我听得发毛。这是什么人？这种话信口就来。”后来我动用关系，将李小倩的背景查了个一清二楚。原来李小倩已经结过1次婚了，生了个女儿，但她想要儿子，就对女儿百般虐待，针扎、开水烫、拔头发等等，她全干过。最后女儿受不了了，连夜出逃，被车撞死了。李小倩就是个间接杀人犯，她在当地名声臭了，只能来我们城市给有钱人当三。结识了我丈夫后，2人一见如故，如胶似漆。因为他俩都是禽兽不如的变态，三观融洽，作风合拍，可想而知，这2个禽兽会对我儿子做出怎样丧尽天良的事。那之后，我就提出跟赵天明离婚。我不敢将儿子的安危寄托在赵天明的父爱上，因为他一旦发怒，只会想着泄愤，哪里会有一丝父爱？李小倩又是个杀人犯，她表面上和善温柔，对我儿子也很好，宛如亲妈。可谁能想到她害死了自己的亲女儿？她连亲女儿都能那般虐待，更何况是我儿子呢？我要求离婚，远离这2个禽兽。赵天明巴不得如此，他还利用我对赵泽的爱，逼我净身出户，否则就一直拖着打官司。他请了最专业的律师团队来对付我这个家庭主妇，而且他一次又一次地威胁我，要杀了赵泽，一定要杀了赵泽，这样李小倩也会开心的。我担惊受怕，孤苦无助，最终还是妥协了。我不要钱了，我只要儿子。可现在儿子不要我了。我看着亲昵站在赵天明身旁的儿子，最后一次开口：“小泽，你爸爸会杀，闭嘴啊！我听你说话就烦。爸爸，快跟他离婚。”赵泽打断我的话，晃了一下赵天明的手。赵天明朝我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，又摸摸赵泽的脑袋，仿佛在摸那只被他开膛破肚的小狗。好，离婚，一切协议不变，只是儿子归我了，我会好好抚养他的。赵天明表面上的柔情，无法掩饰他内心的邪恶。我已经猜到他的心思了，他并非要抚养赵泽，只是需要一个沙包来发泄自己的暴力基因。虐狗哪有虐人刺激呢？一旁李小倩也笑开了花，同样意味深长地摸赵泽的脑袋。小泽，以后我就是你妈妈了，我也会好好爱你的。谢谢爸爸妈妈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孝顺你们的。赵泽喜笑颜开，激动得满脸通红。他终于过上富二代的生活了，终于有个爱他的妈妈了，终于不用过上一世的苦日子了。我麻木地看着他，最后轻轻点头。好，离婚吧，这火海我独自脱离吧。更新拿着离婚证，我沉默地站在路边，只觉悲凉。赵天明和李小倩一人拉着赵泽一只手，欢天喜地地坐上了奔驰。赵泽还打开车窗扭头看我，满脸讥讽：“白白喽废物妈，快去摆摊吧，祝你多卖几杯柠檬茶哦。”显然，我上一世为了供养赵泽，每天都去卖柠檬茶，可赚不到什么钱，导致赵泽跟着我吃苦受累，还被嘲笑，最后连老婆都找不到。可难道最苦最累的不是我吗？我把儿子带出了火海，放弃了优渥的富态生活，耗尽精力赚钱供他读书，最终却落得一个废物妈的称呼。但凡有点良知的儿子，都不可能说出这3个字。我的泪水还是流了下来，但也只是流了几滴。赵泽，这是我最后一次为你流泪了。你的废物妈，没了你的拖累，绝对不会再废物了。我擦干眼泪，思考了足足1小时，我的出路在哪里？按照赵泽的话语来分析，我上一世明显太懦弱了，为了保护他，傻乎乎地放弃了一切，沦为了一个街边摆摊大妈，一辈子穷困潦倒。可现在我没有必要懦弱了，因为不需要保护赵泽了，我不会被他拖累了，更不会被赵天明威胁。既然如此，我立刻打车去找公婆。此前赵天明威胁过我，让我离婚后禁止打扰公婆，更不准跟公婆提起任何我们之间的事，最多只能说是夫妻关系不和，自然离婚。否则他不会放过我，更不会让赵泽好过。我被他吓唬到了，傻乎乎答应了。毕竟孩子永远是母亲心中的软肋。
可现在软肋拔掉了。我来到了公婆的别墅，直接推开了院门。婆婆正在种菜，公公躺在凉亭看书。我一来，两人都看了过来，有些诧异我怎么一个人来了。青言，你来啦？是不是带小泽来玩了？婆婆擦擦手来迎接，笑容满面。公公也起身，让我过去喝茶。他们一向这么和蔼可亲，但我内心排斥，因为他们是小山大鳄。他们一直隐瞒着赵天明是超雄的事，一直把我当成繁衍后代的工具。他们早就知道李小倩的存在了，可我以前来告状，他们却顾左右而言他，一直维护赵天明。反正赵天明是最重要的，我好好当家庭保姆就行了。我自己来的，我跟赵天明离婚了，赵泽跟了他。我平静地坐下。公婆大吃一惊，对视一眼，又很快接受，显然早有心理准备了。他们也早就知道赵天明出轨了。青言啊，你先冷静一下，这事是天明不对，我这就叫他过来。婆婆安抚我。我扫了他一眼，我很冷静，你们给我1000万，这件事就算了，我二话不说走人。啊，公婆面面相觑。你们的超雄儿子杀猫虐狗出轨，还逼我净身出户，恐吓要弄死我，我已经把所有证据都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打官司。我愈发的冷静。其实我压根没有什么证据，毕竟我前不久还是个一心为儿子着想的懦弱主妇，压根没有胆量对抗赵天明。青言，你瞎说什么？婆婆脸色大变，急了。她没想到我知道她儿子有超雄综合症。我冷笑一声，你就当我瞎说呗，法院见吧。我是烂命一条了，什么都没了，没啥好怕的。你们家在本地倒是有头有脸，滋润的很，让大家评评理呗。我起身就走。公公急忙来追，老花眼镜都掉了。青言，别冲动，有话好好说，我们不会亏待你的，再怎么说也不可能让你净身出户啊。是啊，谁说让你净身出户的？就算你这趟不来，我们也会给你补偿的。婆婆也发话，我等的就是这句话。我为了儿子签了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书，可这不公平。我要公婆为了我找回一点公平。我要钱，我不能再摆一辈子摊了。我停了下来，婆婆擦了擦汗水，假笑道，青言，你为我们家生了儿子，辛辛苦苦养到这么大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这次是天明错了。不过你要1000万太多了，别看咱们家有别墅有公司的，但其实负债累累，流动现金也才1000多万。婆婆眼中冒着金光。公公立刻补充，而且家里的资产基本都是我攒下的，不能算你跟天明的夫妻共同财产，就算你打官司也分不到1000万的。我当然明白，其实赵天明压根没什么本事，他可是超雄儿，智商都要比正常人低一些，也就命好，能坐享其成当公司老总。公司其实是公婆的，我要1000万，是给公婆空间杀价。你们能给多少？我盯着他们，他们窃窃私语一番，提议考虑考虑，让我先别急。那你们慢慢考虑吧，我不要了，我再次走人。公公一急，生怕我对簿公堂，张口道：500万吧，就500万，你别嫌少，就当你跟天明是正常离婚，分的家产很合理了。公公是真怕了，但他的话不合理，我没有任何错，是赵天明出轨，我理应分更多财产，至少600万。我拿到钱绝对不会再要求任何东西，更不会抢夺赵泽的抚养权，这个好孙子留给你们。我一锤定音，并且强调，我是被逼净身出户，这是不合理的。你们儿子出轨在先，他大错特错，我分600万都算少的了。公公迟疑，婆婆则问我，你真不抢赵泽吗？听天明说，你就是为了赵泽才净身出户的。看吧，他们明明什么都知道。我不要他了，留给你们赵家继承香火。我这话一出，公公满意了。他最喜欢的就是赵泽，最看重的就是有人继承香火。婆婆也满意，还吐槽天明真不是个东西，为了不分家产，连儿子都不要。我早就骂过他了，他们似乎还不知道，李小倩也为赵天明生了儿子呢。有李小倩在，这个家迟早会分崩离析的。但一切与我无关了。我如愿拿到了600万，整个人轻松了。上一世的悲剧不会重演了。公婆还算大方，并不过多刁难，只是一再要我承诺，并且签下了协议书，赵泽归他们家了，我以后不要打扰。总之，麻溜的滚就行了。他们还不会将我要了600万的事告诉赵天明，免得赵天明发怒失控，跟我鱼死网破。我一一答应，钱到位，一切好说。拿了钱，我去5星级酒店好好睡了一觉，将身体放空，再也不去想儿子的事了。翌日，我去拜访了我唯一的闺蜜琳琳。琳琳是我大学时的室友，毕业后一直跟她老公创业，但失败了好多次，最近开了个美容院，处境不太好。她跟我喝奶茶的时候，忍不住掉泪，说自己这些年那么努力，可一直得不到回报。美容院是她跟老公的最后一搏，大有希望，
可他俩已经耗尽了双方家庭的积蓄，拿不出更多的钱了，估计只能看着美容院倒闭了。我体验过他的美容院，很新奇，很完美，确实有赚大钱的潜质，可惜他厚利不足，维持不住了。说白了，他没钱维持下去了。他跟我诉苦，并非找我借钱，因为他知道我根本无权管钱，我只是一个两手空空的家庭主妇。当然，那是以前。现在我带着600万去了他的美容院，她跟她老公正在清点设备，两人眼睛红红的，在偌大的美容院里走走停停，时而沉默，时而叹气。琳琳，我投资你们，我投资琳琳的美容院，第一期注资100万。这瞬间就让美容院起死回生了。琳琳激动落泪，她老公非要敬我一杯，1.8米的大汉子热泪盈眶。我不是矫情的人，我投资是看中了闺蜜美容院的潜力，也是为自己找一条后路。万一咱们就发达了呢？不用多说什么，我如今新生了，也盼望你们新生，我将酒一饮而尽。琳琳将我抱得紧紧的。晚上，她心情舒畅，约我去逛街。我看出她是想安慰我，毕竟我刚离婚，我自然不会拒绝，因为我太久没有逛过街了，新衣服都没有几件。我们乐呵呵逛街购物，仿佛回到了大学时光。之后，我们去美食街一路吃，却碰见了赵泽。他穿着崭新的 AJ 鞋，一身名牌，身边还跟着几个同学。我们迎面碰上，赵泽立刻笑歪了嘴。陆清言，这么快就来摆摊了呀？我记得你的摊位在最边角，每天摊位费150块呢，拿得出150块吗？我借给你呀。他是特意来美食街找我的，就为了看我的洋相。我面无表情，他又指了指自己的脚，瞧见了吗 ？AJ 2万多一双，小倩妈妈给我买的。你现在明白我为啥不跟你了吧？你说够了没？这是你妈妈。琳琳气坏了，她已经知道赵泽不肯跟我的事。呸！我可没有摆摊的妈妈，我妈妈是公司白领，是漂亮的大美女。赵泽十分喜欢李小倩。我拉着琳琳走人，赵泽竟追过来拦住我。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爸爸买了新房子，今晚就跟小倩妈妈入住了，我也能住新房子喽，气不气？你现在只能睡大街吧，哈哈！他得意洋洋，一副我活该的模样。我放着老总夫人不当，非要离婚，可太活该了。看来我上一世真的很失败，累死累活摆一辈子摊，为你付出所有，得到的却只有你的厌恶。我摇了摇头。赵泽恨我让他体验了上一世的穷苦，至今还在恨我。对，谁让你要离婚？明明是你自己留不住爸爸的心，你不反思自己，却怪爸爸。赵泽冷哼，看看你自己什么样吧，任何一个男人都会选小倩妈妈的。他说完，掏出了手机，懒得跟你说了，我问问爸爸搬家了没，我要住新家喽。他的新家是为李小倩和新儿子准备的，你怕是住不进去。我冷笑。其实赵天明很早就在挑房子了，甚至都不瞒我，他要送李小倩一套房子，然后光明正大的迎娶李小倩，构筑两人的爱巢呢。赵泽一个出气的沙包，哪有资格住进去？你放屁！爸爸和后妈那么爱我，会不让我住进去？赵泽拨打电话，特意点免提。电话接通，是李小倩接的。妈，搬家了吗？我要不要回去帮忙？赵泽瞥了我一眼，用撒娇的语气问话。李小倩含笑回应，不用了，你就在老房子住着吧，等我们安排就行了。啊，我不搬去新家吗？赵泽脸色一变，惊疑不定。李小倩继续笑，是的呢，妈妈给你买了 AJ， 还给你了很多零花钱，对你够好了吧？新房你就别想了哦。赵泽整个人都傻了，急切询问，为什么呀妈妈，我哪里做错了吗？你真他妈烦，听不懂我的话吗？再敢多嘴一句，我把你的嘴缝起来！李小倩猛然爆粗，声音之大引起了行人的侧目。赵泽的同学们也惊了。我冷漠地看着惊慌失措的赵泽，他就像一条离开了水的鱼，手足无措，迷茫恐慌，冷汗都急出来了。可是你先别急，因为这才刚开始呢。